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前端单元测试系列课程。那我们程序员都是从零开始数数的，所以我们今天要讲第零章，为什么我们要做单元测试。我们看一下课程的概要，首先会给大家介绍为什么要做单元测试，然后呢，我们会围绕前端所用到的 JS 的框架来进行单元测试的基础概念讲解，以及相关的实战。接下来是前端组件化 UI 测试实战。会以 React 或 Vue 这样的前端框架为基础来编写前端组件，并对其进行测试。在前端领域还有更大的一部分是状态管理，我们如何在前端应用的单元测试当中对 UI 组件和 Wix 或 Redux Store 进行集层测试，各自的颗粒度该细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以及我们最后会提到单元测试如何在项目中落地，在一个前端项目中测试收益如何最大化，如何配置一个高性价比的测试策略，也就是说什么地方最该花力气测试，什么地方又可以暂且放一放。并且我会给一个前端项目当中如何推进整个团队循序渐进的采取前端单元测试策略，并且逐步提高代码质量和测试覆盖率。所以我们为什么要写单元测试？我先抛一个鲜明的观点，写不好单元测试是能力问题，不写单元测试则是态度问题。单元测试从客观上来说，可以让我们前端开发的工作更加高效，可以说一个项目当中单元测试是必不可少的。那有些同学就要问了，为什么我一定要写单元测试？单元测试是在一个什么样的上下文中？因为我们讲任何东西都一定要有个上下文，你不能说因为单元测试有这些好处，所以我们要做单元测试，而应该是如果说不做单元测试，我们会遇到什么样的问题？从这个角度来说，以终为始，来回答为什么我们要写单元测试这个问题。那么我们谈论单元测试的上下文是什么呢？不做单元测试会遇到什么问题呢？其实单元测试的上下文就存在于敏捷开发当中。敏捷开发简单来说就是迭代式的软件开发流程。相比于之前的瀑布流开发，从需求分析到设计，再到开发、测试以及发布，最终交付价值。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风险指标，它在初期的时候，也就是在需求分析设计阶段，它是非常小的。但是很可能在测试发布之后发现，哎，我们所交付的软件并不是真实客户所需要的价值。所以有可能整个项目都会因为设计阶段或开发阶段或测试阶段所带来的种种需求不匹配，导致客户不满意，用户价值无法体现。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下面的敏捷迭代式开发，在每一个小的迭代周期内，我们就完整的走过了需求分析与设计、开发、测试，并及时发布一个可用版本给到最终的用户。那可以看到这个时候我们的风险是在发布的时候就提前暴露，用户可以及时给到我们反馈，从而告诉我们哪里需求不满足，或者是哪里的问题会更多，从而我们可以进入下一个迭代，降低最终因为需求不匹配所带来的风险。这个图里面我画出来有一个细节，比方说最开始我们这个是一个稍微浅一点的黄色，然后会变成一个多边形三角形，以及最后会变成一个更深颜色的多边形。那么这个所表现出来的就是说，我们最终用户想要的，它可能是一个千奇百怪，或者是真正能解决它问题的价值，而不是像瀑布流开发这样子，最终交付的是一个五角星，但是这个价值有可能是跟真正的用户所想要的东西完全不同。这个也从侧面反映出了市场的变化多端，可能我们不得已要去及时推出我们的产品，及时去验证我们的产品在市场上的用户反馈。所以说敏捷是为了更快的交付有价值的可工作的软件，为此呢，它有一个关键指标来度量什么叫更快，也就是 leader time， 它指的是新产品推向市场的一个时间周期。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我们有一个新的想法，从而付诸行动，从决策到设计到开发到测试到发布到最终用户用上我们的产品，我们收获用户的反馈，业务取得了成效。
那么这个 lead time 它度量的就是一个 idea 从提出到被验证，再到最终生产发布到线上环境面对用户的时间。显然，这个时间越短，软件获得的反馈周期也就越短，对价值的验证也就越快发生。Lead time 如果是6个月才推出，那么我们就很可能输在了对市场的把控上。人家的产品早就上线了，用户也已经用上了，而我们的产品由于开发测试等等诸多问题，导致错失了市场机会。那么这个原理其实就是著名的代名环 Deming Cycle。我们从计划、执行、检查到处理，这个时间应该是越短越好。我们刚刚提到了价值、精益思想，也就是如何用最小的成本达到最大的收益。我们需要持续改进，横坐标是时间，纵坐标是价值。我们可以看到，每一次迭代，它都是在持续改进我们的产品，提升用户价值。而这一点可以从这个小图当中观测得到。有一个小细节，比方说我在画这张图的时候，这两张图有何不同？第二张图中的线条其实是跟文字的颜色一致，而左边都是灰色。那么这就是一个很小的一个改动，也同时体现在这张图当中。而我们在不断的去 define, build, measure, learn, 我们就能够得到市场最及时的反馈，也在用最新的标准来度量我们的产品，从而我们能够从中学到改进产品的方式，不断的迭代。前面提到敏捷开发最重要的就是要快，快速迭代，持续交付用户价值。那么敏捷所需要的快对我们开发者来说有什么影响呢？答案就是，如果我们不写单元测试，我们的开发就快不起来。为什么呢？因为每次开发、每次发布，团队都要投入人力来进行手工测试，其中也包括你自己。而且因为没有测试，你往往倾向于不敢随意重构，而这又导致代码逐渐腐化。随着项目的进展，代码越来越复杂，而这样的复杂度会使你的开发速度再次降低，从而陷入一个死循环。你的代码越来越烂，你写起来就越慢，而你的代码越来越烂，也会导致出现更多的 bug。